在今天进行的 NBA 选秀大会备受关注，这其中西安毫无悬念的成为了2019年 NBA 选秀大会的状元，他下个赛季将为鹈鹕效力，开启自己的首个 NBA 赛季。榜眼属于莫兰特，灰熊用榜眼签位拿下了他。另一个万众瞩目的球星是 RJ 巴雷特，他可以为自己钟爱的纽约尼克斯效力了。可以说 NBA 选秀大会让这群00后的小将们得到了机会，但是在选秀现场也并非是一片祥和，肯定会有球员感到不开心，这其中就包括了纳希尔·利特尔。2000年出生的纳希尔·利特尔只比西安大五个月而已，他在和西安对抗的时候还被认为是对方的克星，因为在全美麦当劳高中全明星赛的比拼中，西安和利特尔对位，结果他在比赛中打得相当不舒服。利特尔本人则是攻防两端都发挥出色，在那项比赛中利特尔拿下了28分，带队击败西安的同时，他本人还荣膺了全场 MVP， 可以说那是利特尔的高光时刻。在今年预测选秀的时候，有着小哥之称的利特尔被认为一定进入乐透区，甚至被认为会是前十顺位被早早摘走。不过当今天的选秀大会进行到第20顺位，凯尔特人选择马蒂斯塞布尔的时候，镜头给到了利特尔，坐在位置上的他摆出了一副臭脸，可想而知看到同龄人都被选走，利特尔的心情会有多么糟糕。最终第25顺位，开拓者拿下了纳希尔·利特尔，小哥在被选中之后也是长舒一口气，而开拓者的球迷则是很高兴，本以为在这个位置的新秀没有太多好的选择，成功拿下纳希尔·利特尔也是相当不错的。